今天我们要聊一项最新的医学突破，牙齿可以再生。你没听错，人类成年后掉了的牙齿有望重新长出来。试想一下，当你掉了一颗牙，不用戴假牙，也不用靠植牙手术，居然可以让自己的真牙重新长出来。这听起来像天方夜谭，但如今在科学界正一步步变成现实。这个消息传出后，有人戏称牙医师们可能会集体失眠，假牙和植牙产业的老板们也开始瑟瑟发抖。因为如果人类真的能长出新牙，那传统的补牙、牙冠、植牙疗法未来或许都要被淘汰了。听起来夸张吗？让我们来看看其中的科学原理和发展进程。要知道，人类一生通常只有2套牙齿，儿时长出的乳牙换掉后，长出的恒牙就是最后的本钱。如果恒牙脱落或被拔掉，正常情况下是不会再长第3次的。对我们来说，掉了恒牙就意味着永久的缺失，这点在人类的演化中早已成为定局。这和大自然中许多其他动物很不一样，比如鲨鱼、鳄鱼可以不断长出新牙，一生能替换数百颗牙。大象一生也会依次长出6套旧齿来替换磨损的牙齿。我们人类以及绝大多数哺乳动物却做不到这一点。哺乳动物在演化过程中获得了高度专门化的牙齿形态，提高了咬合效率，但代价是失去了无限再生牙齿的能力。因此一直以来，大家都认为掉牙后不可能再长出新牙了。牙齿无法再生，对人类而言可是大麻烦。从古至今，牙痛和缺牙都是困扰人类的难题。牙齿蛀坏带来的剧痛不仅影响进食，严重感染，甚至可能危及生命。而上了年纪牙齿掉光，更是无法正常咀嚼食物，营养吸收受到影响。在医学不发达的年代，蛀牙经常让人饱受折磨，而缺牙往往只能忍受着降低生活品质。为了解决缺牙的问题，人类想出了各种补救方法。很早以前，人们就开始尝试制作人造的假牙来填补缺牙。据说古代有人用木片、动物的骨头，甚至他人的牙齿来充当缺牙的填补物。到了近代，18世纪开始出现可摘除的全口假牙，通常以金属底架装上动物的牙骨或陶瓷牙齿。这些假牙虽然能够让缺牙者重新咀嚼，但往往不太稳固，咬合力也有限，吃东西的口感远不如真牙。后来牙医学发展出补牙和牙冠的技术，如果牙齿有蛀洞，医生会用填充材料补上；如果牙齿局部缺损严重，就在磨小牙体后套上一个人造牙冠保护加强，这样至少能保留下自己的部分牙根继续使用。然而如果整颗牙掉了呢？在相当长的时间里，除了戴活动假牙，别无他法。直到20世纪中叶，现代植牙技术的诞生才真正改变了缺牙的处理方式。现代的人工植牙是在缺牙的位置植入一个金属人工牙根，通常是钛合金的螺丝，等待数月让它和周围骨骼长牢固，之后再在上面接上一颗仿真的陶瓷牙冠。植牙让假牙变得牢固不摇晃，咀嚼效率也接近真牙，而且不需要像传统固定桥那样磨损两侧健康的牙齿。因此过去几十年里，植牙逐渐成为缺牙的主流解决方案。然而植牙终究不是真牙，即使再先进的陶瓷义齿，也没有牙齿本身的神经和韧带，因此咬合的细微感觉有所不足。而且植牙需要动外科手术，在颌骨上钻孔并埋入金属，费用高昂，一颗牙的植牙往往要花上好几万块钱。对某些患者来说，植牙也存在失败的风险，例如种植体松动、感染或排斥等问题。总之，植牙只是一种人造替代，无法真正还你一颗活生生的真牙。正因如此，人们始终有一个美好的愿望，要是能让掉了的牙自己再长出来，多好，不用任何人工义齿，而是长出属于自己的新牙。这过去一直只是幻想，但科学家们其实已为此探索了很多年。有人尝试利用干细胞培养牙胚，从人体的干细胞培养出新的牙齿胚胎组织，再将其种植回颌骨中，希望它发育成牙齿。然而要让一颗实验室培养的牙胚在口腔中长成形态大小都恰到好处的牙齿非常困难，目前仍停留在动物实验或实验室阶段。也有研究人员尝试刺激牙齿内部残存的细胞来修复牙体，
例如使用特定波长的低能量雷射照射牙髓，促进牙本质再生，以填补早期的蛀洞。但这些方法都无法让完全掉落的牙齿凭空再长出一颗新牙。真正让牙齿再生出现希望的突破口，来自于基因研究。日本的一个科研团队发现，人类之所以只有2副牙齿，关键原因在于体内有一道基因开关禁止了第3副牙的生长。他们据此设计出了一种药物，能够关闭这道基因开关所发挥的抑制作用，等于是解除了牙齿再生的封印，让沉睡的第3副牙齿有机会苏醒。其实少数人类身上隐约能看到第3副牙齿的踪迹。医学上有一种现象叫做多生牙，意思是有些人在恒齿之外还会额外长出多出来的牙齿。很多人小时候换完牙总共是长出32颗恒牙，但有极少数人可能多长出第33颗、第34颗，甚至还有更罕见的病例，一名孩童因下颌囊肿，医生从中清除了超过500颗细小牙齿。当然这是病理情况，但至少说明人体其实并非完全没有再长牙齿的潜能，只不过大部分人的这种潜能都被限制住了。日本大阪的高桥克博士带领的研究团队正是想找出限制牙齿再生的原因。早在2018年，高桥博士的团队就开始在老鼠身上研究牙齿发育的基因机制。他们把目光锁定在一个名为 USAGE 的基因上，这个基因负责产生一种蛋白质，而科学家发现 USAGE 蛋白就像牙齿发育的刹车系统，它会强力抑制牙胚的生长信号，让原本可能发育成新牙的潜在牙胚保持休眠状态，无法启动。那么如果把这脚刹车松开，会发生什么呢？研究团队据此开发出一种实验性药物，代号 TRG-035， 本质上是一种专一性的抗体，用来综合阻断 USAGE 蛋白的作用。简单来说，这个药物可以解除 USAGE 对牙齿生长的抑制。当 USAGE 不再起作用后，体内原本被压制的牙齿发育信号就能重新运行，而那些沉睡的第3套牙胚也获得了生长的机会。在动物实验中，科学家们看到了令人震惊的结果。首先是在实验鼠身上进行测试，研究人员选用了一种先天缺牙的基因改造老鼠，它们天生有几颗牙齿长不出来，给这些老鼠注射了抗 USAGE 抗体药物后，奇迹发生了，原本没有长出的那几颗牙齿竟然开始长出新牙，补上了缺牙的位置，并且在观察期内，老鼠没有出现明显的副作用或异常。为了在更接近人类的动物模型上验证这种疗法，团队接着选择了雪貂进行试验。雪貂和人类一样是只有乳牙和恒牙的动物，牙齿排列和我们非常相似。实验结果令人振奋，只经过一次药物注射，雪貂长出了一颗全新的额外门牙。换言之，原本雪貂口中不该存在的第3副牙齿被成功的诱导长出来了。而这颗新长出的牙不但形态正常，而且功能健全，和其他牙齿一样可以咬合食物。这项成果提供了强而有力的证据，就连哺乳类动物体内其实也潜藏着第3套牙齿的种子，只要找到正确的方法，就有可能将其唤醒再生。2021年，研究团队将这些突破性的发现发表在国际科学期刊上，立刻引起了全球牙医学界的关注。毕竟人类首次看见透过药物让哺乳动物长出新牙的实验成功，这在以前是难以想象的。许多牙医感叹，这仿佛是天降的福音，未来他们或许真的能帮病人种出真牙，而不只是装假牙。有了可靠的动物实验基础，高桥博士的团队开始向人体试验迈进。2024年9月，他们在日本京都大学医院展开了第1阶段的人体临床试验。这是全球首例针对牙齿再生药物的临床试验，标志着人类朝实现长出第3副牙齿的梦想踏出了关键一步。第1期试验招募了约30名30岁到64岁之间的成年人作为志愿者，他们都缺少至少1颗臼齿。研究者将为这些志愿者提供药物治疗，并密切观察结果。需要说明的是，第1阶段试验主要目的是确保药物对人体的安全性以及寻找合适的剂量。在这个阶段，并不指望志愿者马上长出新牙。正如所有新药开发一样，初期重点在于确认没有严重副作用，保障安全，再逐步评估疗效。
所以参与这阶段试验的志愿者短期内不会有新牙冒出。大家更关注的是他们的身体对药物有无不良反应。如果第一期试验顺利通过安全性检验，团队计划在2026年至2027年进行第二阶段试验。第二期将真正评估药物促进长牙的效果，而对象将选择那些先天性缺牙症的患者，特别是儿童。所谓先天性缺牙症是一种罕见的遗传病，患者天生缺少一颗或多颗恒牙胚，导致换牙之后某些恒牙永远缺席。这些孩子小年纪就有永久缺牙的困扰，往往需要戴假牙或依靠其他手段帮助咀嚼。研究团队计划给这些先天缺牙的孩子使用牙齿再生药物，看看能否促使他们原本没有的那几颗牙长出来。如果成功，对这些患者意义重大，等于是让他们的人生第一次拥有完整的恒牙。按照研究团队的推测与规划，若一切研发和试验进展顺利，最快在2030年前后，这款牙齿再生的药物就可能正式上市供临床使用。也就是说，再过几年，我们或许真能见到这样的情景，牙医拿出一支针剂或一颗药丸给缺牙的病人用上，过一段时间后，病人自己的新牙就在空缺处长出来了。这将会是牙科医疗史上的一个里程碑时刻。当然，刚开始这项技术并不会一下子让假牙和植牙消失无踪，任何新技术的普及都需要时间，初期它可能只针对特定族群应用，例如上述先天缺牙的患者，随着临床经验增加和成本降低，才有望逐步扩大到更广大的缺牙人群。例如，未来某一天，如果你年轻时因蛀牙拔除了牙齿，或中年时因外伤掉了一颗门牙，甚至上了年纪因牙周病掉了好几颗牙，都可能透过这种再生疗法重新长出新牙。换句话说，无论因为什么原因失去牙齿，将来都有机会重新长回来。一旦牙齿再生疗法成熟应用，缺牙患者将多出一种全新的选择。试问，缺牙的人如果可以直接长出真牙，谁还愿意戴假牙或在骨头里锁一根金属螺丝呢？从长远看，假牙和植牙极可能逐步被这种生物再生的方法取代。对全球数以亿计的缺牙者而言，这将是颠覆性的福音。目前在一些发达国家，每年植入的人工牙齿就数以百万计，而在日本，本身人口高龄化严重，据统计，超过90%的75岁以上老人都有缺牙问题。如果这款药物能广泛实施，那么无论年轻人还是老人，都不必再为缺牙而烦恼，直接长出新牙即可。可以预见，牙科医疗将因此发生革命性的改变。不过，需要强调的是，这并不代表牙医这个职业就此无用武之地了。相反，在再生疗法的时代，牙医的角色依然重要，只是性质会有所转变。首先，并不是每个缺牙的人都一定能用这种方法长出新牙。牙医需要为患者进行专业评估，确认其颌骨内是否还保有潜在的牙胚可以被激活，以及身体状况是否适合接受这项疗法。其次，即使新牙顺利长出，长出的位置和角度也不一定100%完美，很可能还需要正畸牙医、矫正牙医后续介入，为新牙做适当的矫正调整，让它排齐、咬合得体。最后，新长出的牙依然是真牙，和你原本的牙齿没有区别，它同样可能会蛀牙，需要定期洗牙保健。因此，牙科医师在预防、保健、定期检查方面的工作一样少不了。可以想见，未来牙医诊所的业务可能会从传统补牙拔牙变成一半是帮你长牙，一半是帮你护牙。另外一个常见问题是，这种药是不是能让人像鲨鱼一样没完没了地长牙？答案是否定的。科学家指出，人类的牙胚潜能是有限的，这个疗法只能激活你本来就拥有的那一批备用牙齿。多数人或许有1-2颗潜在牙胚沉睡在颌骨中，药物唤醒它们长出新牙后，那些牙胚就用掉了。那之后如果再掉牙，恐怕就不能再生了。也就是说，这个疗法让我们多利用了一次大自然预留的机会，但并不会让我们真的变成可以无限换牙的新物种。即便如此，对于大部分人来说，能够多长出一颗自己的牙，就已经足够改变人生了。现实层面来看，牙齿再生疗法在初期可能造价不菲，
研发团队创立的新创公司，名为 Torigen Biopharma， 预估新药开售时每个疗程的花费可能高达100万日元级别，约合几千美元，视市场而定。这远远高于目前一般植牙的价格，因此在技术刚问世的头几年，经济因素会限制其应用范围，植牙和假牙仍会是多数人的主流选项。可以预料的是，再生牙药物初期可能主要提供给那些有迫切需要且经济负担得起的患者。然而，随着时间推移，这类疗法的成本有望下降。一旦进入规模化生产和更多竞争者加入，价格降低，技术普及是很自然的趋势。也许再过20年，帮病人长牙会变成牙医诊所司空见惯的一部分，那时候植牙手术反而可能变成少数情况下采用的备选方案了。从整体医学的角度来看，牙齿再生药物的出现是再生医学的一大里程碑。它证明了即使是在人类身上非常复杂，过去被认为不可再生的组织，我们也能通过深入研究其发育机制，找到重新启动生长的方法。这无疑会激励科学家们去探索更多人体组织的再生可能性。有人已经开始联想，未来某天我们是否也能让已经损坏的器官重新长好，甚至让截肢的人再生肢体。当然，牙齿相对于脏器要简单许多，其再生成功不代表其他器官马上可以复制这种奇迹，但牙齿再生的成功经验至少为再生医学开辟了一条新思路，让人们看到希望。或许人体蕴藏的潜能比我们想象的还要强大，只是等待我们去发现启用它。对我们普通人而言，这项突破带来最直接的就是对未来的一种新憧憬。想象未来有一天，掉牙将不再令人恐惧和烦恼。也许再过10年，当你踏进牙科诊所，面对的不再是让人紧张的钻牙机器声，而是一剂充满希望的药剂。牙医对你说，别担心，很快你就会长出一颗新牙。然后过一段时间，你真的感觉到新牙慢慢冒出，长大那会是怎样神奇的体验。人类从此可能改写掉牙终身缺憾这一定律。当我们学会让身体自行修复牙齿，告别假牙满口的年代就指日可待了。到那时，补牙、牙冠、植牙这些名词或许会逐渐从日常词汇中淡出，取而代之的是再生牙这样的新名词。我们将迎来一个全新的生物再生医疗时代。在这个时代里，人体的许多部件都将有机会获得重生。牙齿再生只是开端，未来还有更多可能。而此时此刻，我们正见证着这历史性的第一步。谁能想到，有一天成年人也能像小孩子换牙一样，再长出洁白的新牙呢？这场最新的医学突破正在让科幻走进现实，也让我们对未来充满期待。